欢迎来到丁丁。丁丁这个频道主要是和大家分享一些知识，让大家在紧张压力的生活中带点轻松的气氛，同时又能提高学习，所以记得按下订阅哦。随着科技的发达，最近几年已经开始有了在高空中的餐厅，让顾客可以体验在空中用餐，不仅可以欣赏美丽的景色，还能一边享用美食一边观看表演。但是这不是人类可以用餐的最高地方。没错，人类可以用餐的最高地方其实是离开地球以外的外太空。到底在外太空和地球用餐有什么不同呢？太空人吃的太空食物和我们吃的一样吗？首先，我们先来了解一下什么是太空食物。太空食物是经过特殊的加工，可以在和地球不一样环境的外太空使用的食物。在外太空是没有重力的，所有的物品都失去了重量，所以会像空气一样在空中飘。而且空间小，所有的资源都必须从地球带上外太空。当然，太空人不能和我们一样到菜市购买食材，因此他们的食物是需要通过特定的食物科技园来为他们准备的。每个月都会有特定的菜单，太空人只需从菜单中选择自己想吃的。太空食物的含水量必须要降得最低，也就是说，太空食物里的水分越少越好，因为太空没有重力。因此，食物在上去太空之前，需要被抽取里面的水分，然后使用真空包装。当太空人要吃的时候，再重新加入水，让水和食物合在一起，这就是所谓的附水食物。太空食物必须经过压缩包装，当要吃的时候，只需把包装加热，然后使用长条状的汤匙从包装里挖出来吃。而包装上也会有恶魔粘，可以粘在墙上或托盘上，以防止食物乱跑。不但要方便食用，也要有高营养，而且这些食物都非常的浓稠，以避免会有一小块一小块的食物掉落。太空人在太空只能吃不会掉屑的食物，尤其是面包类都是不能吃的，因为面包屑会到处飘，很有可能会飘进别人眼睛或机器里。所以如果太空人想吃面包，也只能吃玉米饼，或者专门为太空人所设计的一口小面包。太空人长时间待在小空间，为了排除郁闷，他们也会自己举办披萨之夜。当然，这个披萨也只能用玉米饼。一些像鸡肉、牛肉等的主食，则会用罐装的技术。太空人所吃的食物分量和种类都是通过计算的。除了会掉屑和流质的食物，他们也可以有一些权利，选择自己喜欢的食物带上太空。就比如莓果酱、特制布朗尼和布丁等等一些甜品。也有太空人会把小饼干和糖果带上太空。而各式各样的液态调味料，只要包装好，都是可以带上外太空的。那里没有冰箱，所以如果太空人把水果，像是苹果和橙带上去时，就必须保证在2到3天里吃完。一旦水果腐烂后，就会造成问题，因为在那里是没有办法处理垃圾的。太空人也会喝调味水类的饮料，就好像水、咖啡、橙汁都是可以在太空饮用的。但是碳酸饮料，也就是汽水，是不能在太空喝的，就好像深受喜爱的可乐和雪碧。在1985年时，曾经有一次实验，在太空喝可口可乐。一般我们喝的可乐，气泡会在液体的顶部，但是在外太空时，气泡就不会冲到液体的顶部，而是会待在液体里，就像是在喝泡沫饮料一样，而且还会对太空仪器造成伤害。可口可乐也就成为了第一个上太空的汽水。要喝水，太空人需要把特定的吸管插入袋子最上方的洞，吸管上还会有开关，在喝了水之后需要把开关关上，否则液体就会从吸管上飘出来。任何液体在太空都是泡泡状的，非常的有趣。但是随着科技发达，现在太空人也能用杯子喝水了。这种杯子是使用 3D 列印出来的，让太空人可以像在地球上一样，一口气将水喝完。在地球上，我们都会使用餐具，但在太空中却非常的不一样。
就连要切食物也不是件容易的事，因为食物会飘在空中，而汤匙是太空中最实用也是唯一的餐具，所以太空人都会用汤匙来切食物。当食物袋里的食物吃完了，太空人需要处理这些垃圾，把垃圾压碎，并归类为湿垃圾和干垃圾，再把湿的垃圾放入防水袋，避免发臭。太空人还需要把自己使用的汤匙舔干净，然后用湿纸巾擦干净。为了让太空人在太空时也可以回味在地球上的食物，因此设计太空食物也是很大的挑战。但经过多年的改进，现在太空人所吃的食物已经非常接近地球上的食物。许多人也开始研究和尝试在缺水的太空中种植植物作为食物，为太空人带来更多的方便。除了这些，你还想知道哪些关于太空的事吗？留言让我知道吧。希望你会喜欢今天的分享，记得按赞、关注与分享。